各位奥迪车友，每次解开安全带总是回弹壁柱发出异响，简单的碰撞咱们可以去接受，但是如果摩擦留下划痕，相信各位都会心疼自己的爱车。推荐这款专用的硅胶保护套，安装简单，对齐原车直接套上即可，这样回弹时没有异响，而且摩擦时呢也不会留下任何的划痕。有2款颜色可以选择，上车的效果和颜值都非常的漂亮，推荐给咱们各位奥迪车友。每个奥迪车主上车都系的安全带，你们有没有留意过？它的插头黑色部分是个硬塑料，银色是金属材质，安全性没得说，但每次解开时都有很大的回弹力撞到壁柱。金属和硬塑料的插头对内饰板的撞击后，划痕非常容易产生。要是给你的安全带装上这个小东西，就可以完美解决安全带造成的撞击划痕。全新奥迪液态硅胶安全带保护套，根据奥迪原车定制，非常柔软，撕拉也不易变形。安装时对准安全带穿过，两侧这样包住，最后左右两侧一推即可安装完成。装好以后，所有的细节包边严丝合缝，有了硅胶保护套的安全带就告别磕碰和划痕了。有黑红2色可选，奥迪全系列车型都有，需要的车友左下角给你的爱车阿美生。就是它，终于把我们奥迪汽车安全带卡扣碰撞产生的异响和划痕给解决了。每次解开安全带或是没系安全带，一旦走在颠簸路面，就会撞击内饰板，发出让人闹心的异响，而且还会留下这种不可逆的划痕，一点都不美观。装上这款安全带卡扣保护罩，轻松解决以上痛点。安装完成后也是严丝合缝，小产品解决了我们的大问题。液态硅胶材质 Q 弹柔软，不仅消音减震，还很好的保护了内饰板，无论颜值还是质感都非常的在线，更不会影响安全带卡扣的正常使用。奥迪全系车型都可以用，强烈推荐。不知道各位奥迪车主是不是和我一样，每次解开安全带都能听到磕磕哒哒的声音，这是安全带卡扣磕碰壁柱带来的响声。因为奥迪的壁柱这里是塑料的材质，日积月累下来，划痕随着磕碰会越来越多，十分的影响美观。所以给你的安全带带个保护套，就能很好的解决这个问题。奥迪原车定制1:1开模，直接这样套上就可以了。液态硅胶材质十分的柔软，不管怎么磕碰都不会给壁柱带来磨损。关键是专车专用，不影响咱们安全带的正常使用。各位奥迪车主可以放心安排。要是早点开发出这个安全带保护套，咱们奥迪的壁柱也不会划伤的那么严重。每次解开安全带都能听到咔嗒的响声，卡扣每次晃动带来的磨损，给内饰造成的损伤也是不可逆的。而这款保护套对卡扣进行了全包的处理，加厚液态硅胶的材质，有效的避免卡扣磨伤壁柱，还可以减少安全带碰撞带来的异响。各位奥迪车主，快给你的安全带带个保护套吧。每次解开安全带都会弹到壁柱，行驶途中还经常发出这样的异响，时间久就会留下很多划痕。有了这款硅胶安全扣保护套，就能起到缓冲保护的作用。它是柔软的液态硅胶材质，无论怎么折叠都不变形，安装也非常简单，直接套上即可，不仅解决了异响问题，同时还能避免划痕的产生，当然也不影响系安全带哈。还有一款红色也非常搭配我们的内饰，前后排都有，根据原车数据开模，能够紧密贴合卡扣。奥迪系列车型都有，需要的车友们左下角放心冲。带咱们奥迪车友注意一下啊！我们每次解开安全带，它总会回弹到壁柱发出异响，颠簸路段还有一个摩擦，留下很多难以清理的划痕。推荐大家这款安全带卡扣的硅胶保护套，硅胶材质没有背胶，不伤车辆，柔软不变形。安装简单，原车开模尺寸，直接套上即可。当我们再次解开安全带，可以有效减轻碰撞时的异响以及摩擦时留下划痕。硅胶材质不怕太阳暴晒，而且颜值特别高，有红黑2款颜色可以选择，喜欢的车友左下角的小黄车可以放心的冲。安全带回弹不仅伤害壁柱，时间一久自己也会包浆老化。然而你只需要一个硅胶保护套，这些问题以后都不用烦恼了。采用环保无味的液态硅胶材质，安装简单套上就能投入使用了，不需要背胶也能做到严丝合缝，异响的问题也能被彻底解决。专车定制款除了全包覆盖外，装上后不影响安全带的正常使用。云内是同色无色差，装了像没装一样自然。2款颜色可选，也可以自由个性搭配。小配件解决大问题，需要的车友就为爱车安排上吧。每次解开安全带都会弹到壁柱，行驶途中还经常发出这样的异响，时间久就会留下很多划痕。有了这款硅胶安全扣保护套，就能起到缓冲保护的作用。它是柔软的液态硅胶材质，无论怎么折叠都不变形，安装也非常简单，直接套上即可，不仅解决了异响问题，同时还能避免划痕的产生，当然也不影响系安全带哈。还有一款红色也非常搭配我们的内饰，前后排都有，根据原车数据开模，能够紧密贴合卡扣。奥迪系列车型都有，需要的车友们左下角放心冲。
每次解开安全带，卡扣都会碰到 B 柱发出异响，或者副驾没有乘客也会有这种异响，时间久了还会造成划痕。给它套上一个硅胶保护套，就可以解决这些麻烦。柔软的硅胶材质消除异响的同时，还能防止划痕，同时也不会影响到安全扣的使用。需要的朋友，小黄车。我们奥迪安全带卡扣总是和 B 柱碰撞发出异响，时间久还会让这里产生很多划痕。我们可以给它安装上一套安全扣保护套，它是液态软硅胶的材质，柔软 Q 弹不变形，也没有异味。根据原车1:1开模，直接套上即可严丝合缝。暗红色这款也非常好看，还可以点缀内饰，彻底解决了异响和划痕的问题，当然也不会影响系安全带。奥迪系列车型都有，喜欢的车友们左下角。奥迪车友有没有遇到这样的一个问题？每次解开安全带的时候，回弹时总会磕到 B 柱，发出难听的异响，时间久了总会留下这种擦不掉的划痕，有时甩开的力度过大，还会磕碰到咱们这个窗户玻璃。可以安排上咱们这款奥迪专用的硅胶保护套，它是原车1:1开模的，直接套上即可，非常的美观，可以有效的减震防止磨损出现划痕，而且没有异味，也不怕太阳暴晒，颜值比较高。喜欢的车友可以点开咱们左下角的小黄车查看。各位奥迪车友，每次解开安全带总是回弹 B 柱发出异响，简单的碰撞咱们可以去接受，但是如果摩擦留下划痕，相信各位都会心疼自己的爱车。推荐这款专用的硅胶保护套，安装简单，对齐原车直接套上即可，这样回弹时没有异响，而且摩擦时呢也不会留下任何的划痕。有2款颜色可以选择，上车的效果和颜值都非常的漂亮，推荐给咱们各位奥迪车友。就是它，终于把我们奥迪汽车安全带卡扣碰撞产生的异响和划痕给解决了。每次解开安全带或是没系安全带，一旦走在颠簸路面，就会撞击内饰板，发出让人闹心的异响，而且还会留下这种不可逆的划痕，一点都不美观。装上这款安全带卡扣保护罩，轻松解决以上痛点。安装完成后也是严实合缝，小产品解决了我们的大问题。液态硅胶材质，Q弹柔软，不仅消音减震，还很好的保护了内饰板，无论颜值还是质感都非常的在线，更不会影响安全带卡扣的正常使用。奥迪全系车型都可以用，强烈推荐。